从现在开始务必要特别当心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因为呢，整个巴威台风它的中心现在是来到台北东北东方，大概是300公里的海面上，而它依旧是28公里转25公里，持续呢是朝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。不过呢，从现在开始到下半天，一定要特别小心，因为包含风势、雨势会越来越明显，特别是在北台湾地区。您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呢就是巴威台风它的一个7级风的暴风圈，虽然缩小，不过还是来到了350公里，范围还是蛮大的，而且它的环流非常的宽广，而随着它逐渐北上的同时，会把一些比较强的西北风给灌进来，所以风雨的冲击区域很明显看到就是在这个地方，包含了台中以北、南投、宜兰跟花莲地区，特别是在中部以北的山区要严防超大豪雨。而另外呢，大豪雨的范围包含了北部地区跟宜兰的山区，在中午，也就是说从现在开始到下午，风雨的状况会越来越明显。我们从雷达回波图进一步来说明哪些地方现在正在下雨呢？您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就是台风的一些螺旋雨带，它是这样子慢慢的一波一波的甩进来，颜色比较深的，包含是整个橘色、黄色都是比较强降雨区，所以很明显看到，甚至在整个新北的山区一路来到了桃竹苗山区、雪山山脉的山棱线部分，整个降雨状况也会逐渐的累加。而过去的1个小时当中，不只是北台湾降雨比较明显，由于呢它吹的是一个西北风，而另外在中南部要注意了，因为呢有一些地形符合的关系，所以在过去的1个小时，云林的古坑时雨量来到61毫米，而另外在新竹的尖石山区也来到了59毫米的时雨量。另外，南投的竹山也有55毫米的时雨量，嘉义梅山乡有46毫米的时雨量。而今天呢，雨量累积最多的地方就是在哪2个地方？第一个就是在新竹的尖石，一整天下来到中午的这个时间，累积的雨量来到了282毫米。而另外呢，就是在宜兰的大同区，到现在累积的雨量也来到了265毫米。所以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了雨量累积图，还有气象署现在发布的是豪雨特报。雨量累积最多的地方包含了宜兰大同、新竹的尖石、云林古坑跟嘉义的梅山，很明显看到包含北部的山区都是重中之重。而另外中南部的山区，在傍晚开始一直到晚上，整个雨量也会逐渐的累加，要非常注意这个降雨逐渐累加是非常容易致灾的。而现在气象署发布的是豪雨特报，整个橘红色、桃红色地方就是超大豪雨的范围，哪些呢？包含了新北山区一路来到了桃竹苗山区，而另外呢，在整个大台北的平地，甚至在宜兰以及在南投地区，只是要小心，在今天呢也会出现大豪雨，其他地区只是要严防大雨跟豪雨。而最后呢，我们有一个影响时程要提醒您，今天呢就是整个巴威台风影响我们最明显、最剧烈的时间点，就从现在开始。在今天，不只是雨势状况要注意，风也蛮大的，尤其呢沿海的风强巨浪，务必都要特别小心。北部地区跟宜兰地区要特别注意是强风跟豪雨，南部地区因为受到地形符合的关系，在中午过后，整个降雨状况也会逐渐的累加。随着今天晚上开始到明天，整个台风呢逐渐慢慢的脱离台湾本岛，往大陆的方向前进，整个降雨才会逐渐的趋缓下来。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最新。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在台中无锡同综合医院这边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现在这边风势特别强劲，因为受到这边地势的影响，所以呢，这边其实有一台机车已经横倒在了马路边。那不仅机车呢，其实现在连行人走路都非常的有困难。可以看到我现在的身体都会逐渐在摇摇晃晃。那其实我们稍早也捕捉到了非常多民众来这边就医的身影。那其实呢，光是撑雨伞几乎是抵挡不了雨势，因为这边的风势真的
太大了，会把雨伞给吹开花，所以大家呢其实走路的时候都特别的小心，因为现在我们可以看到真的是雨势也逐渐的变大了，所以大家都会非常的注意。那另外呢，因为在无锡这边风势也特别的强劲，所以呢在这边真的是大家都要很小心。那许多来就诊的民众都会非常注意，像你看我现在的帽子也会被风吹掉，那所以大家出门的时候真的要非常的注意自身的安全，不然可能会有造成危险。以上就是我们掌握的最新情况，将时间交给棚内。台南今天上午最大阵风来到9级，但是有庙宇坚持在湾里这边举行普渡法会，现场的强风把棚架帆布都吹乱了。最新画面，请齐宏带我们去了解。好的，画面中看到的是今天早上在台南湾里地区最新的情况。这里是保安宫，预计在今天会举行普渡。可以看到搭起来的棚架，整个帆布都已经是被吹乱了，而桌面上的东西也都被扫到地面上来。而根据气象署发布的目前的观测资料，在台南地区最大的阵风是来到了9级，是非常强烈的，请民众出门得要小心。不过呢，即使是风力如此强劲，在保安宫这边还是宣布呢，整个普渡会照常来举行，因为这是法会呢相当重要的后面的一个阶段。在昨天是举行祈安清教放水灯，今天呢是进行普渡。不过呢，也呼吁所有的信徒民众要前往的时候，真的自己得要特别留意安全。这是目前我们所掌握到的最新画面。受到巴威台风的影响，台北捷运文湖线今天全线停驶，而淡水线淡水站至圆山站之间也是暂停运转的。最新状况，我们把现场交给梦姐。好，观众，我们现在所在位置就在台北捷运民权西路站这边。由于是红线还有橘线的交界点，所以刚刚有非常多人搭到了这边以后要上来转乘，但是上来以后就发现了对面那边是大排长龙，大家要等着搭。那个方向是往台北车站，还有往象山的方向。但是我们转一边来看到，现在在另外一个方向，接下去往圆山、往淡水这边呢，其实是不通的。上面呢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这就是暂停营运的区间，主要就是受到台风影响，高架路段呢已经受到已经达到了风力指标的标准了，所以就会有弹性的调整。另外，在文湖线则是全线都暂停营运的，所以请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。我不知道，因为我们搭了捷运坐到中正纪念堂，才知道这个捷运只到民权西路。我们要去手术，要办入院，要手术，所以觉得很不方便，但没办法，碰到台风天。打算要去搭计程车，对。好，所以再次提醒大家，民权西路站就是今天的红线终点站。往另外一个方向，往象山的方向还是有正常营运的。另外，在其他条线，包含了松山新店线，还有蓝线、板南线，今天也目前是正常的营运。但是台北捷运也强调了，会依照今天的状况去有所调整，请你也要在出门前先留意相关的资讯，免得在台风天出门也真的是很不安全又不方便。以上现场掌握最新，我们再把时间交给你的棚内。好，谢谢梦洁。不过台北滨江市场今天上午还是有摊贩在营业的，但因为现场客人不多，再加上部分餐厅休息，菜价不涨反跌。马上把现场交给一婷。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我们人现在就在台北的滨江市场里头。您能看到呢？其实现在还不到中午的时间哦，很多摊商都已经准备要收摊了。这桌面上啊，很多原本摆放的菜呀、高丽菜都已经摆放到篮子里头了哦。最主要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今天巴威台风来袭，北台湾现在雨势呢正大，所以呢很多餐厅都休息，加上客人的数量不多，那不如就赶快先收摊了。那其实很多人就会觉得说，这个台风天来受到大雨的侵袭，是不是菜价就会上涨呢？其实不见得哦，就是因为需求量不多，所以菜价反而是下跌的。但是有一些呢，还是在百元俱乐部里面，您能看到呢，像是这个大葱啊，它1公斤就是破100元的哦。那不仅如此呢，包括像这些节瓜啊、娃娃菜啊、茭白笋等等，它们的价钱呢都还是破100元的哦。那么其实也是要提醒观众朋友说，那么现在巴威台风呢在北部的风雨正大，所以呢您一定要做好防台的准备。那以上现场最新时间镜头呢，再交还给棚内主播。
不过台风天风大雨大，没有必要的话，还是不要出门比较好。尤其是国道车速快，遇到积水路段容易打水漂，真的很危险。国道3号苗栗铜锣路段就发生有轿车失控打滑擦撞，来回撞了护栏2次，过程是相当惊险。 国道大雨，雨刷开到了最高速，驾驶开在外线，离前车超远。只见内线轿车掀起了一道大水花，紧接着整台车失控打滑，往右往左撞到了内侧护栏，直冲外线。停在路肩的车刚好打开门，差一点被波及。轿车又往内线冲，车尾再撞一次，这一次后保杆掉了，卡在内线。轿车又往路肩开，来来回回撞2次，看得后方驾驶超傻眼，将影片 po 网发文。事故发生在7月10号傍晚6点，国道3号苗栗 铜锣路段，33岁的林姓男子开车失控自撞，掉落物还造成了后车碾到破胎。同样的状况一样发生在国道3号，这一次是在南投草屯。 车子 “biang” 的一声突然失控，先往右，再一路往左转啊转，整台车逆向刚好转一圈，翻正回来。 几乎是跟着歌曲同步从转圈到回正，还切歌换下一首。驾驶超冷静，没说话，连惊呼大声喘气也没有。但他当下内心吓一大跳，也将画面po网分享。遇车辆打滑时，切勿紧急踩刹车。台风天风大雨大，国道内线经常积水，车速快容易打水漂，失控打滑擦撞。都已经放了台风假，除了要苦命出门工作的人要多加留意小心之外，民众还是乖乖在家防台比较安全。东森新闻魏永清、王凡、张成元在苗栗南投的采访报道。 好，上午11点06分，现在气象时间还是非常重要，因为8威台风的暴风圈从现在开始将会笼罩半个台湾，北台湾更是重中之重。更多的台风动态时间，我们把时间交给静莹。好，没有错，从现在开始务必要特别当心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因为呢，整个8威台风它的中心现在是来到台北东北东方，大概是300公里的海面上，而它依旧是28公里转25公里，持续呢是朝西北西的方向来前进。不过呢，从现在开始到下半天，一定要特别小心，因为包含风势、雨势会越来越明显，特别是在北台湾地区。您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呢就是8威台风它的一个7级风的暴风圈，虽然缩小，不过还是来到了350公里。 范围还是蛮大的，而且它的环流非常的宽广，而随着它逐渐北上的同时，会把一些比较强的西北风给灌进来，所以风雨的冲击区域很明显看到就是在这个地方，包含了台中以北、南投、宜兰跟花莲地区，特别是在中部以北的山区要严防超大豪雨。而另外呢，大豪雨的范围包含了北部地区跟宜兰的山区，在中午，也就是说从现在开始到下午。 风雨的状况会越来越明显。我们从雷达回波图进一步来说明哪些地方现在正在下雨呢？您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就是台风的一些螺旋雨带，它是这样子慢慢的一波一波的甩进来，颜色比较深的，包含是整个橘色、黄色都是比较强降雨区，所以很明显看到，甚至在整个新北的山区一路来到了。 桃竹苗山区、雪山山脉的山棱线部分，整个降雨状况也会逐渐的累加。而过去的1个小时当中，不只是北台湾降雨比较明显，由于呢它吹的是一个西北风，而另外在中南部要注意了，因为呢有一些地形符合的关系，所以在过去的1个小时，云林的古坑。 时雨量来到61毫米，而另外在新竹的尖石山区也来到了59毫米的时雨量。另外，南投的竹山也有55毫米的时雨量，嘉义梅山乡有46毫米的时雨量。而今天呢，雨量累积最多的地方就是在。 哪2个地方？第一个就是在新竹的尖石，一整天下来到中午的这个时间，累积的雨量来到了282毫米。而另外呢，就是在宜兰的大同区，
到现在累积的雨量也来到了265毫米。所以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了雨量累积图，还有气象署现在发布的是豪雨特报。雨量累积对照地方包含了宜兰大同、新竹的尖石、云林古坑跟嘉义的梅山，很明显看到包含北部的山区都是重中之重，而另外中南部的山区在傍晚开始一直到晚上，整个雨量也会逐渐的累加，要非常注意这个降雨逐渐累加是非常容易致灾的。而现在气象署发布的是豪雨特报，整个橘红色、桃红色的地方就是超大豪雨的范围，哪些呢？包含了新北山区一路来到了桃竹苗山区，而另外呢，在整个大台北的平地，甚至在宜兰以及在南投地区，只是要小心，在今天呢也会出现大豪雨，其他地区只是要严防大雨跟豪雨。而最后呢，我们有一个影响时程要提醒您，今天呢就是整个巴威台风影响我们最明显、最剧烈的时间点，就从现在开始。在今天，不只是雨势状况要注意，风也蛮大的，尤其呢沿海的风强巨浪，务必都要特别小心。北部地区跟宜兰地区要特别注意是强风跟豪雨，南部地区因为受到地形符合的关系，在中午过后，整个降雨状况也会逐渐的累加。随着今天晚上开始到明天，整个台风呢逐渐慢慢的脱离台湾本岛往大陆的方向前进，整个降雨才会逐渐的趋缓下来。以上是这节的台风最新。